大家好，我们是六年五班的四组马华儿童游泳。我们的主题是作业问题。原本我没有想到出现的弃养宠物、宠物污染与大小便、近拍、空气污染以及作业问题，因其他问题较大，因此我们选择先开始着手作业问题。我们有想到让大家变得更有创造力，因为现在的作业让大家变得很没有创造力，只能抄写，大家也就不想交，会造成迟交。所以可让学生轮流创作新作业，但也要跟科目有关，可使学生们对作业产生兴趣，就可以做好玩的。又可以把功课写完，也可以把功课交完。不用迟交，老师也会很放心，真是一举数得。我们打算让参加的班级全班轮流出作业，然后再由出的人改。例如数学游戏，我们可以出动脑又好玩的游戏来增长我们的智慧，或者是文字互动，就是由出的人出一个字，然后再由写的人写他的部首、造词、造句，或者是关于那个字的游戏，然后让出的人玩。谢谢大家，拜拜。大家好，我们是六年五班潘廷伟、欧思锦、马华恩、蔡元如。我们的主题是创造力工厂。说说你们目前的进度吧。我们目前的进度是已经写小日记跟老师沟通完了，然后执行的日初步期限是一星期，然后执行是从3月9号到3月16号，然后我们可以先从班上现有的作业开始，例如查真字可以变成文字步骤。好，那你们还有在什么地方跟老师说过这件事吗？在做，还有作文比赛。作文比赛的题目是什么？如果我是国小组主任。好，那有谁在作文里面提到这件事？好，有两位同学提到。好，那之后就等你们跟老师约时间，然后跟他讲一下你们打算怎么样让同学出一个有创造力的作业。好，期待你们的成果，谢谢，谢谢，拜拜，拜拜。